2016年秋天的 iPhone 7发布会，那不是一个平静的年份。国际关系在变化，科技行业在焦虑中寻找下一个突破口。智能手机的增长似乎触到了天花板。也正是这一年，苹果做出了一个大胆到有些鲁莽的决定，取消3.5毫米耳机孔，还剪掉了 AirPods 的线。一时间，嘲讽、不解、愤怒淹没了那个小小的充电盒，甚至三星也发广告嘲讽过苹果这一决定。但回过头来看，这却是一场精心计算的冒险。苹果在赌无线连接的体验，足以让我们忘记那根线的束缚。他们赌对了。AirPods 诞生的意义远不只是无线耳机，它是在移动互联网红利见顶时开拓出的一个全新的硬件入口。它把智能和计算从手里、口袋里放置到了耳朵里，这是一个新时代的开始，可听穿戴设备时代。2019年1月16日，我在益田假日广场拥有了人生中第一个 AirPods， 它给我的震撼是那种开盖即连，戴上就响的无缝。但真正的分水岭是 AirPods Pro。2019年10月，我姐把它当做生日礼物提前送给了我。主动降噪功能的降临，让地铁的轰鸣、外面的嘈杂被一键静音。世界似乎给了我一个选择权，我可以决定我想听到什么，想屏蔽什么。每次家里人唠叨我，降噪简直就是一种救赎。那个寒假飞北京 ，AirPods Pro 的降噪真的给了我一个沉寂的旅途。但不知道为什么后来降噪越来越弱，直到现在的 AirPods Pro 3都没再给过我当年的震撼。通透模式也是天才之作，它不是关掉降噪，而是用麦克风把环境音清晰地送进来。我带着它过马路和人交谈，科技不再是隔绝，而是一种增强。苹果在1年后的 iOS 14中还为 AirPods Pro 第一代带来了多设备无缝切换和空间音频。声音不再是从左右传来，而是固定在了手机屏幕的位置，转头时声场也会随之转动，听歌变成了沉浸式体验。甚至在购买3年后，苹果还在召回计划里帮我免费维修了 Pro 1代的炸音漏音问题。AirPods Pro 第2代发布于2022年9月，虽然升级了 H2 芯片，加入了耳机柄音量调节，但我却没有任何想更换的冲动。可随着1年后 iPhone 15 Pro 的发布，让我为了统一 C 口而不得不换掉了 Lightning 接口的 Pro 1代。Pro 2的自适应降噪能根据环境动态调整强度，对话感知功能在开口说话时就会自动降低音量并切入通透模式。但这个功能对喜欢戴着耳机唱歌的人很不友好，因为你唱一句它就进入一次通透模式。我最喜欢的反而是耳机柄调节音量，出门在外不必再掏出手机，轻轻触动耳机便可以进行音量调节。至于其他升级吗？个人觉得感知不大。而如今的 AirPods Pro 2成为了我运动专用的耳机。2025年9月 ，AirPods Pro 3和 iPhone 17系列一同发布，它带来了全新的心率传感器，即使不戴手表也可以检测心率。但这个功能我好像一次都没有用过。降噪效果相较于 Pro 2提升了2倍，防水等级提升到了 IP57， 单次听歌续航提升至8小时，从此再也不用在外面玩一半拿出充电盒补电了。谈到头戴式耳机，我曾是一个狂热的 Beats 粉，不是为了 Strong， 而是因为它真的好帅啊！24年我还带着 Studio Pro 出街，而我第一次入手 AirPods Max 是在去年8月 Apple 深圳前海一方城开业，那天我还碰见了可可爱爱的尼可厅长。AirPods Max 是苹果公司在2020年推出的头戴式无线耳机，2024年的更新仅将接口改为了 USB-C， 主打高保真音质和智能聆听体验。它搭载了 Apple 设计的40毫米动圈驱动单元和双环形铝磁体电机，配合 H1 芯片带来深沉的低音、准确的中音和清脆的高音，并支持通过 USB-C 有线连接实现无损音频播放。耳机具备 Pro 级主动降噪与通透模式，可通过降噪按钮切换，在开启主动降噪和空间音频状态下，续航最长为20小时，充电5分钟使用约 1.5小时。此外，AirPods Max 还支持自动暂停、播放、多设备间的自动切换、音频共享等功能。通过数码旋钮可进行音量调节、曲目切换和唤醒 Siri 等操作。AirPods Max 搭载的依然是 H1 芯片，因此不支持后续为 H2 芯片 AirPods Pro 2引入的自适应音频、个性化音量与对话感知等智能情景感知功能。在购买之前，都是听说 Max 降噪怎么强，音质是如何碾压 Beats Studio 的存在，但上手后第一个难题就是它又重又夹头。可能是因为我的头比较大，每次佩戴不超过30分钟就开始头痛，所以每隔30分钟我就要摘掉耳机挂在脖子上休息一会儿。而网上吐槽最多的问题就是 Max 的冷凝水问题，遇到回南天或者温差大的时候，空气中的水蒸气会在耳机内部遇冷凝结成水珠，
网友们的解决方法也是层出不穷，比如垫一块干燥片。这7年 AirPods 是如何方便我生活的？上放学的路上，是我听完一首首经典老歌的时间，它把无聊的、重复的时间都变成了可被填充的娱乐时间。在嘈杂的咖啡馆，就是我的专注空间；在拥挤的地铁，音乐一响，就是我的精神避风港。耳机分你一半，在 AirPods 上更为贴切。我们或相靠在海边，或被拥挤的人群包围，它让我们的心紧密相连。它不只是音乐播放设备，更是情绪的容器，一个随时可以进入只属于自己的私密声场。当主动降噪开启，世界静音，那些歌词变成了唯一与我共振的声音，精准地接住我的每一种情绪。曾经是我的几分之几，感觉你贴着我胸口呼吸，在那一个回不去的天里。这份无形的陪伴，或许就是科技所能给予的最温柔的理解。回顾这7年 ，AirPods 的成功不只是因为它有多好的音质，事实上，音质从来不是它的最强项。它的成功在于它定义了一套全新的交互范式，无感、智能、无缝。更重要的是，它改变了我们与声音与世界相处的方式。我们每个人都可以行走在同一个物理世界，却听着完全不同的背景音。